这应该是全台湾的露营界、房车界的一次的改革。大家好，我是 James。露露号3.0的第3阶段升级已经完成啦，现在就带大家进来看看。我们过来，各位观众啊，这台露营车现在已经完全可以野营了。你看，现在外面大太阳啊，现在我的车吹着冷气，在大太阳底下，里面还在充电。无敌了，无敌了，已经到那种冷气房很冷的那种状态，因为是恒温啊，才会一直补电。无敌了！这一部露露号第3阶段的改装呢，不能说改装，应该说升级。3.0的第1阶段可以说是整理，整理到可以给家人看。第2阶段用2个字来形容，应该算是修理。把喷油嘴更换啊，把车子修理到可以出油的状态。底下80公分水箱也能用，可是就用的有点急迫。第3阶段可以说是升级，升级到可以舒适的野营。不要说野营啊，在你看，不要，我先把里面介绍一下。然后我开无线电了哈。OK， 现在大家都才刚起床，我们现在都是用无线电在联络，因为大家都在房车里面，门开关关很不方便嘛。像刚刚要敲门干嘛？所以有什么事直接用无线电联络。这一台车，如果小孩没有上学的情况下，我们是可以一直在外面住，不用回家的。这是那种美国那种无家可归的，然后买一台露营车就到处住。不过我们是舒适的住，就意思是说可以环岛2周或3周或1个月。现在升级到这种状态。好。先说说室内吧，因为我喜欢那个居家的生活感，所以我在室内放了一些居家的东西，有指针的时钟，这个是一般在家里才会看到的。在我们的相框放了一张我们搭帐的时候的照片，还有露露号2.0的照片，我觉得很适合放在露露号3.0的里面做一个传承的纪念。还有一个元素是，明白哦，盆栽，种植这个盆栽。多肉也不用太常浇水。再一个音响，我买了这个 Flip 7，我就不用去装那个车用音响，然后连接手机，因为我们大部分是用手机放音乐，所以我很喜欢这个空间。就坐在这，你不觉得很像咖啡厅或者是在家里的一个角落吗？这就是我要的一个效果。不要说坐在这跟他在那掐定吧，就会感觉到你是在车上。哇，你看这样子打下去，这个有更有质感，有吧？室内的升级其实就是前几支影片有陆续弄，所以我之前有说露露号3.0其实已经快完工了。我做了那个篮子放杂物哦，这边就有一个室内空间。睡觉我们也升级了，舒适的睡眠也很重要。唱累了，对了，我定制了爬马比5公分床垫，我们终于用上5公分床垫了。记不记得上次第1次环岛的时候，我订爬马比是逼不得已使用3公分，像是露营车嘛，你收纳叠在旁边不可能叠到那么高嘛，所以只能用3公分，可是也很好睡，就是不触底啦，可是舒适度当然没有5公分好。那现在终于有5公分了，我定制了这一个面积，我老婆前面的那一块好睡就不用讲，因为我连续2台车都用他们的床垫，可是主要是他们的服务。当初我就想说最简单的方法就直直的这样子，然后折3折，然后收到旁边。可是我左右两边有这个墩，势必要做一个斜角。那做这个斜角折到3折的时候就不能靠到最旁边。他说会比较建议说就是分成2块，这边4折。收在旁边，看是要对折，就这样也是跟着它收在一起。他们是有在帮客户想，而不是说啊你要做什么我帮你们做。所以爬马比床垫我还是很推啦。可以不用进营区的露营车，最重要的就是热水跟室内温度。首先我们先讲水，大家记得我们清水箱原本是80公升，污水箱30公升，现在直接升级到300公升。
300公升什么概念？是我们之前的3倍多的概念。80公升，我们全家人一家4口省的水洗澡可以洗1天呐，可是要有点省，可以用，可是勉强用。300公升的水，我们省着用，可以用3天甚至4天。如果很潇洒的用，可以用2天。等于说我们环岛不用天天换水。我的水箱一样是藏在车底，来，另一边也是满满的水箱，300公升。大部分的人都是把水箱放在备胎的部分，我们没有放在备胎啊，因为备胎还要放更重要的东西。因为 Jesus 塞桃，你还好吗？哦，洗身体呀！哇，你要洗发精吗？哦，现在剪是水嘛，对不对？等一下剪就220电线。因为之后的水箱是在前面，中间的部分。我靠，今天就怕的。我们有水了，也有足够的水，在冬天就是热水系统。当初我这车子刚买的时候，其实它当初是配这个采暖，可以帮室内取暖，然后还可以帮下面的水箱加热。我采暖一打开，差不多20分钟可以把80公升的水箱加热到我要的温度。我用采暖帮下面的水箱加热，它每一个水层面的温度都不一样。当我开水的时候，一开始是凉的，洗到中间段的时候很舒服，是温的，越洗越热，越洗越热，热到洗不了澡。对，这个就是水暖我们使用的体验。所以当初伟成有建议说 ，OK， 你既然要玩采暖的话，那建议搭配一个电热水器，就是储热。储热就是我之前说的，用电来持续加热储热里面的10公升热水。可是你如果人数洗得多的话，你就要去控制那10公升的热水，再搭配采暖，把底下的热水加热，边洗到温的时候，你就要调到冷水，不要再用到储热的热水。洗一洗，你就要赶快洗好了，因为再洗下去你是不能洗的，底下的水是滚烫的，洗个澡有点累啦。就是你要去玩那个水温。储热系统呢，其实是很适合夏天用，但是储热又是很吃电。你洗一个澡可能耗你10%的电，现在升级了。我相信很多玩房车、露营车的也是这样子装，只是说当初为什么我没有装，因为是尬吼啊，我就没有去升级这一块。可是真的出去玩的时候觉得不方便，所以我把储热也废掉了，把采暖也废掉了，现在用瓦斯热水器，就是跟家里一样啦。这边是瓦斯，热水器在这边，打开就有热水，好，连洗手槽都有热水，马上有热水。就跟家里一样，之前洗手槽没有热水管，现在也做好了。要注意的就是用完热水那瓦斯要关掉。我有那个一氧化碳侦测器和那个天然气2合1。我记得我露露还有2.0，我只敢说用电自由、热水自由，我还不敢讲用水自由。现在真的是用水自由了，300公升的水，热水即开即热，不用发动引擎。以前要发动引擎，现在不用了，终于不用再克难的玩露营车了。现在是享受的，住在里面享受的。OK， 你看，进水。其实露营车有水，用不完的水，有热水，再就是电，因为电跟冷气是完全直接的连锁反应，你没有电就没有冷气。以前的驻车冷气呢，老实说，我环岛这样子体验下来，你要让里面达到恒温的效果，需要一段时间。就你要开个1-2个小时，里面才可以达到恒温，才开始可以省电。甚至白天你根本恒温不了啦，你只有晚上可以达到恒温，早上起来是冷冷的这样子。在白天是没办法恒温的，因为铁皮屋有热能进来，你住冷的那个冷度是没办法消耗这个热度。你开着冷气等于是浪费电，因为你的助冷是一直在大功率的在运转，它室内温度达不到恒温的效果，它就永远在运转，里面的温度又没有办法达到很舒适的温度，然后又耗电，所以大部分解决方法就是只好停到树荫底下，然后全部车门车窗全部打开来通风，把热气吹掉。当初唯一的方法，白天那我们要野营的话，我们要睡在停车格的话，我们不可能这样做，全部打开来，我们这些装潢怎么就被外面的人看到，就没办法低调，这是一个很矛盾的一个事情。所以冷气是绝对是最大的问题。我们现在用家用冷气，
所以如何做到省电，然后又吹了又能凉，不要说凉啦，甚至有点冷，就只有家用冷气。这一台家用冷气是可以吹10平到12平的空间，我们车子不到2平，所以打开来，调最低温度，往10里按到18度，大概10分钟不到，里面的温度就会很冷，然后再调节能。节能给齐了之后，耗电量就会很低，然后里面的温度就可以维持好几个小时是恒温的，就会开始充电。你要更省电了，睡在这个位置，这帘子关上，里面就是冷气房，打开来不用1分钟，里面就是随开随冷。这边有点太冷，我们通常都是这个打开来，这个往前面吹，冷气就可以从这边吹到前面去，温度解决了。装了家用冷气，大家知道它的室外机放在哪吗？这个就是小高师傅厉害的地方。这边是杂物，这边是5公斤瓦斯，这边是电器，这边是热水器。那请问一下，我的室外机放在哪里？各位兄弟啊，没有在这啊，也没有在这啊，不是在这。这边零食柜也不是，这边是冰箱。姐姐妹妹们。叔叔阿姨，我放在哪里呢？放在里面呢，可能散热不好，对室外机也不好，然后再来就是对里面的恒温也会受影响，而且最重要是有噪音。那我们室外机放在哪，兄弟们？等一下再说。我先讲讲电力系统，我们怎么充电？省电归省电，当然也是要无限循环的电力。你看外面那么热，我的电力系统，发电机嘛，露露号2.0，大家也知道了。其实以前露露号2.0都有讲过了，就是我们在行驶的过程中，路程1个小时、2个小时这样子快充的话是很快的。然后因为是房车嘛，所以我们的太阳能板是这么满版的，630。以前露露号1.0的时候是400，2.0的时候是500多，3.0现在是630。等于说我冰箱是不用关的，给它消耗没关系。然后平常白天就会一直在充电，晚上耗点电，隔一天拉个发电机就可以了，就补回来了，就是这样子循环的一个电力系统。太阳能板有一个好处是什么？你知道？它一方面也遮太阳，太阳晒在我们车顶上，等于是晒在铁皮屋上面，它中间有一层隔热空间，也可以防止太阳直射我们的车顶，还可以补电。看一下我们的冷气室外机放在哪里？没有挖洞啊，发电机，这是热水器。这边水箱，室外机放在哪里？各位观众，藏在车底。这台就是室外机，很安静啊，它是横放在车底下的。正常我们室外机是没办法放在车底下，因为室外机绝对是要立着。我们做到了，室外机横着放在车底下。目前为止，全台湾唯一的技术。小高高，比家里的室外机还安静。这个好处是什么？车内空间变大，一个室外机你放在车子里面就占了这么大的空间，里面还有电器，还有什么？再来就是排热好。以前的室外机是放在这个位置，当一个车主他们在开冷气，这个要打开来散热。你在行车的过程中呢，这个要打开来，那我扣零打开来，这一就安尼秀来秀去。再就是它其实热能没办法完全的释放出来，导致我们之前那个冷气其实坏掉了。那个车主改冷气其实派气啊，因为它长时间在里面，一半的热气排出来，一半的热气在里面，所以它的室外机，小高，以前那个室外机是怎么坏掉的？胶条，压缩机胶条引起。当然不可能说在家里的室外机放在家里面，对吧？肯定是放在户外。车子当然也是要放在户外，我们睡在车子里面也是超安静。老高还帮我做了质证、减震，就是室外机现在在运作，它除了安静之外呢，它的震动也比较不会影响到车子里面。这个也是经过设计啦，经过小高的第一个版本、第二个版本，噪音更小了，震动也更少，空间真的是钱没办法买的，所以这个是独家技术，全台湾没有了。小高也连续做了好几台。甚至还有厢式露营车也做过，厢式露营车，
也可以达成室外机放在车子底下。如果室外机放在厢式露营车里面的话，就没空间了，对不对？唯一的方法就是放到车底下。这应该是全台湾的露营界、房车界的一次的改革。要详细知道细节的话，请到小高师傅的频道，我会把链接放在底下，小高师傅会讲更详细啦。那其实这次的升级呢，有一些东西我是没有装啦，像4+2的机车架等等，自己烤漆的发电机在这个位置。车子卸下来的时候，这个架子没有啊，折上去而已啊。那这架子不用收掉，直接折上去。对啊，哦，等于说它这折上去的这个厚度，就是它发电机的厚度是一样，所以它这组是不用拆下来的机车架，而且电动的。大部分人家拆1、2次就不想再背了。对，会神经病。没有地形限制，直接落地，然后开着就可以走，没多久时间呢，啊，2台车就落地了。哇！所以这要绑要牵都不用抬啊。以上就是露露号3.0第3阶段的升级，没有虚化的东西啦，就解决了单纯的东西，水箱、电力、冷气，一次搞定。不只可以野营，还可以长期在外面生活的一台车子。结束。这有个洞，是那个还没补上，你小心一点啊，不要踩下去。靠线！你在干嘛？你不是一个改装师傅吗？对啊，我现在是油漆工。现在是油漆工，因为以前采暖有没有？采暖撤掉了，图钉当成是那个有没有建筑的那个结构？我只是个修车师傅。对啊。看起来好好吃哦。来一口吧。削这么一块，这样前面就可以到后面。只是个修车的。有你在